击剑运动虽然不像篮球、棒球那么大众热门，但在近年来，喜欢上击剑的人们也越来越多了。而击剑比赛中对选手的服装是有很严格的要求的。本集我们将以盾剑为例，为大家展示如何正确优雅地穿上击剑服。首先，让我们来看一下整套击剑装备到底包括了哪些东西。好，那就让我们开始从第一步穿起。首先要穿的是击剑袜，穿击剑袜很简单，但要注意的是，一定要将击剑袜舒展拉伸至过膝。第二步，我们要穿的是击剑裤。在穿上击剑裤后，要注意将裤腿翻折，使其低于膝盖，然后再系上吊带，注意调节好吊带的松紧度。接下来是关于护胸板的穿戴。在击剑比赛中，女性运动员必须要穿戴好护胸板，而男性运动员则可穿可不穿。下一步需要穿上击剑背心，将执剑手穿过背心的袖子，然后扣好系好即可。接下来是关键的击剑体线。盾剑体线有三端，首先将三叉端和鳄鱼夹放入背后的击剑裤口袋中，然后执剑手握住双叉端，并将其从身后绕过，再穿上击剑夹克，然后穿上击剑导电衣。导电衣的穿法和夹克一样。最后一定要记得把身后口袋中的鳄鱼夹夹住导电衣下端。击剑鞋的穿法与普通鞋子一样，建议要穿正规的击剑鞋，防止运动受伤。在戴上击剑面罩之前，有长发的选手需要将头发扎起来。戴上面罩之后，需要将金属舌和绷带扣好，然后将面罩头线一端夹在导电衣的领口，另一端夹在面罩护舌导电布上，最后戴上击剑手套。注意要将体线插头穿过手套，然后将体线插头插入体线插座对应的插孔里，这样你便正确无误地穿好一套击剑服啦。